水，竖钩要垂直，两头粗，中间细。对，两头粗，中间细，垂直向下，内圆外方。横撇不要写太长，短一点。横撇与竖钩不相连，撇高起笔，捺笔向这边可以抽一点头，向右下方斜行笔。撇短捺长，高低错位，设。向右上方去，斜行笔，先写这个竖折，到后面变尖，竖画，然后再写中间这个竖钩，竖钩不要写得太粗，要稍微细一点，先写两点。再写撇，向左下方这个字，右部的话以斜趋势，五，一笔完成。转折这地方要细，横画，第二横。第三横的长短要变化，竖画间距基本相等。下面四个点要大小间距，注意看它的位置，四个点尽量往上面靠得紧凑一点，突出这个长横。四个点的话，有大小的，中间最小，两边大，右边这个点是最大位。先写点，再写撇，撇由粗到细，横折。横折钩。要稍微横要细，竖要粗，向左下方斜行笔勾上去，四个点，注意往上面靠的近一点，离横近一点，间距基本相等。注意这里面的话，这个宽窄，这个是往左下方斜的，空间留大一点。